各位朋友，的而且確我今晚係有啲緊張啊，上到台，因為都真係好耐冇喺下角度呢一度見到有咁多香港市民企出嚟。無論喺今日嘅新聞，或者啱啱周永康嘅發言，我哋都提到學聯、學民思潮係會堅持繼續以非暴力、公民抗命嘅形式去做呢一個不合作運動，去抵抗呢一個政權，去繼續作出呢個控訴。可能會有朋友覺得坐喺度被捕係戇居，係嘥時間，係冇用。但我哋必須要強調，一場運動並唔僅僅係一場戰役，一場運動係一場戰爭，而一場戰爭必然係包含無數個戰役。我哋見到好多朋友經常掛喺口中一啲公民抗命嘅歷史巨人，包括係馬丁路德金，佢曾經29次被捕，先至係可以爭取到黑人平權，先至有今日奧巴馬係第一個黑人當選為美國總統。我哋見到有甘地，佢亦都係無數次、數十次被捕，甚至係入獄，甚至佢同埋600,000名印度人一起為了他們爭取的東西而放棄自己的自由，入獄去向這個政權。哇，去向這個政權作出控訴，去向這個政權施加壓力，去對他的國民、他的同胞作出道德的感召，作出道德的呼籲。甘地是多次被捕，60萬名市民入獄。我們講台灣，講近一點的台灣，講大家上個禮拜非常羨慕有這個政黨輪替的台灣，施明德和很多當時的民運人士亦都是多次被捕，施明德更加坐20多-30年監，為了這個美麗島事件，為了台灣這個民主進程。我們看到其他很多成功爭取民主的國家，推翻了一個獨裁專政政權的一些人物，包括可能是剛剛過世一週年的曼德拉，他也都是坐了28年監。所以如果你問我公民抗命、被捕、承擔刑責，甚至是入獄，是不是浪費時間，是不是徒勞無功，我會覺得是不同意。公民抗命的重要性，除了剛剛周永康所說，是我們對這個政權不服從，我們佔領運動要抵抗到底，我們是不會服膺於警方的清場之外，更加重要的是我們會願意承擔，我們會願意繼續彰顯這個法治的精神，我們會願意用不同的方式，包括是被捕、被檢控、留案底，甚至是入獄，在不同的地方向這個政權繼續施加這個政治壓力。一個公民抗命是否會成功，其實必然和不同運動的關鍵一樣，都是在乎於第一，成願意出來的人是否是同意這些精神，是否是有這些承擔的精神；第二，
是否有足夠的人數去施加這個壓力給這個政權。因為如果香港有朝一日真的可以做到好像甘地、好像台灣美麗島事件、好像南非的曼德拉和他的同伴，數以萬計的人，甚至是數以十萬計甘地的六十萬位同伴願意負起這個責任，願意負起這個犧牲的精神去入獄的時候，這個絕對是會比剛剛四眼哥哥所說要求他下台，袁國強、林鄭月娥、譚志源、梁振英、特區政府造成一個相當之大的政治壓力以及道德壓力。當數以萬計的香港人願意用自己的前途，願意犧牲自己去向這個政府直接抗爭，直接是提出這個控訴的時候，必然這裡會是一股相當之重要的政治壓力、政治力量直接壓去梁振英的頭上面，直接壓去這棟建築物的官員裡面。當我們願意被捕，願意在法庭上面陳詞，講出我們為何願意抗命的原因，當我們願意穿上囚衣走入監獄的時候，我相信這一股力量、這一股壓力在今時今日的香港必然都是一股相當之重要的力量。所以這個是為何學聯是會繼續堅持非暴力、公民抗命的精神，而這個公民抗命絕對不僅僅是一次。有些朋友會覺得什麼都未爭取到你就被人拉，爭取到我陪你一起自首都可以，但是正如剛剛所說，政改運動是一場漫長的戰爭，包含無數的戰役，我們要不斷地用不同的方式，包括可能剛剛周永康所說的不合作運動，包括剛剛可能四眼哥哥的不同的方法，可能鳩烏去為這個政權繼續施加壓力的時候，我們會覺得每一個戰役都是需要香港人付出，每一個戰役都是需要香港人參與，每一個戰役都是相當之重要的一部分。我不知道香港人要繼續抗爭多久才可以爭取到民主，但我相信不同的組織，包括是學聯，是會繼續以公民抗命的方式在不同的戰役那裡跟香港人一起走下去。可能這個代價很沉重，我自己都知道這個代價很沉重，自從七月以來我已經被人拉了四次，已經背著七宗的罪名在身，但正如我所說，可能大家會覺得很沉重，可能大家會覺得我們犧牲很多，但我們如果將自己擺後一步去看看不同國家、不同地區發生的事情，我們受的東西、我們爭取的東西、我們的付出簡直就是微不足道。香港根本沒有人是要入獄幾十年，香港根本沒有人為了民主而要被判終身監禁，或者終身剝奪他一些政治的權利。我們要做的事依然是還有很多，這個是我今晚講的第一部分，就是關於為什麼學聯、學民思潮和不同團體，包括可能是社民連，會繼續在明天這個場合進行公民抗命，去向政權作出控訴的原因。第二樣我想講的可能是，我估這兩晚大家都感受到金鐘有個氣氛，就是可能很不開心，或者是可能很多愁雲慘霧，或者是很多離別的情緒，這個是一種的情緒。另一種的情緒，可能有些人覺得很生氣，有些人覺得很無力、很無助，因為什麼都未爭取到，我們就要被人掃走，我們就要被人清場。但我都希望在這裡跟大家交換一下，或者交流一下我的想法。
正如我啱啱所講，政改運動真係一場一條漫長嘅路，奢望透過一場行動，奢望透過一場抗爭，就可以帶嚟翻天覆地嘅改變。我會覺得呢一個係不切實際，我會覺得呢一個係我哋需要看長一啲、準備多自己一啲、裝備自己多一啲嘅地方。有啲朋友會覺得犧牲係重要，抗命係重要，所以我哋今次要去到盡，所以我哋今次可能要用武力去可能衝擊一啲政府，可能去衝擊一啲政權，甚至可能係去衝擊警察。但我希望講嘅，我自己會覺得，正如我啱啱喺一位朋友嘅面書嗰度見到，真正嘅抗爭、真正嘅犧牲，並唔僅僅係在於你喺一次行動入邊，你拋咗個頭出嚟犧牲咗、冇咗。真正我哋要預備，真正係一個漫長嘅抗命，一個真正嘅犧牲，係我哋點樣裝備自己，花上自己一生嘅精力去組織唔同嘅香港市民，去同埋唔同香港市民去一齊打呢場仗，去做唔同嘅組織工作，去喺唔同戰役上面進行抗命、進行抗爭。呢一個我先至係覺得一個真正對於政權嚟講俾到壓力，或者對於民主運動嚟講，長遠嚟講一個有意義嘅犧牲，或者一個有意義嘅抗命。所以聽朝可能警察會嚟，可能今晚係我哋最後一次企喺呢一個台上面同大家發言、同大家分享。但我始終堅信嘅係，今次運動縱然唔係一個開端，都一定係一個香港民主運動嘅逗號，一個香港民主運動嘅轉捩點，而絕非香港民主運動嘅一個終結。未來即使係睇遠啲、睇近啲，可能係半年嘅時間，都依然係有好多嘅戰役要打，包括係喺第二輪階段諮詢，袁國強、林鄭月娥、譚志源落區嘅時候，做地區諮詢嘅時候，點樣去用行動去俾壓力佢哋？包括係政府做完所有門面功夫、做完所有假諮詢之後，出咗一個真嘅政改方案，我哋點樣去繼續俾壓力？攞住選票的所有立法會議員，逼迫他們否決這個方案，繼而逼迫這個政府，無論是在否決了立法會之後，還是在未來的時間重啟政改的五部曲。這些也都是我們相當之重要的東西。所以最後要說一句的就是，這個很老土，大家都說很多次，清了這個下角道，清了江樂道中，拆了這幾塊板，拆了這幾塊 banner， 不代表你可以拆走香港人爭取自由、爭取民主、爭取我們應得權利的心。香港人一定是會在不同的戰役繼續跟這個 政權抗命到底、抗爭到底，直到我們有應得的東西出現為止，直到這個建築物裡面的官員、這個建築物裡面的梁振英、這個建築物裡面的官員和立法會議員，是由這裡的市民、這裡的學生、這裡的所有人一人一票選出來為止。這個才是我們的目標。抗爭到底，抗爭到底，戰鬥到底。
戰鬥到底，抗爭到底，抗爭到底。最後講多兩句，可能呢七十幾日入邊獲得最多掌聲嘅，得到最多美光燈注視，得到最多媒體曝光嘅，係我哋台上呢幾位，係商學嘅成員。但我必須係要，可能喺呢一晚度，真係要強調多一次，其實我哋做嘅嘢，只係真係呢場運動相當之少嘅一部分，呢場運動相當之卑微嘅一部分。而呢場運動點解可以捱到七十幾日？點解香港人可以創造到咁多嘅奇蹟？點解下個度呢一度大家會有咁多唔捨得嘅情緒，有咁多值得我哋驕傲嘅東西？包括可能唔同嘅 banner， 包括可能連龍牆，包括可能自修室，包括可能唔同嘅裝飾品，絕對係有賴各位市民點點滴滴每一位參與者嘅付出同埋努力，所以真係要多謝咁多位朋友，多謝咁多市民支持，多謝咁多市民參與。而呢場運動入邊參與團體，亦都唔僅僅係商學，亦都唔僅僅係三市，而係有好多不同的民間團體，很多 NGO 在背後的付出，背後的努力，去做不同的組織工作，去做不同的文宣，去落街同埋街坊傾偈，去同可能在旺角上受影響的小店去傾偈，可能去唐樓嗰度洗樓，呢啲工作可能在美光燈下面大家見唔到，但係對於民主運動絕對是非常重要的。第二就是這個場區其實是真的有很多的朋友去幫我們付出，幫我們努力，包括可能是很大壓力的，即可能大台的朋友，可能是小平，可能是去了自首的宋家俊，或者是很多九世的朋友，很多義工的朋友，在這個金鐘區上面跟我們一起留守七十幾日的防線組、鐵馬組、物資組、急救組、醫療組，這些都是我覺得大家真的要給多一次很熱烈的掌聲。這一班市民